大家好，上次给小鹦鹉安排了一场篮球比赛，有不少粉丝网友看了，表示还想看一场。这几天他们发私信过来问什么时候开始第二场，今天我就安排小鹦鹉第二场比赛。上次是蓝队输给了白队，白队获得冠军。这次看看蓝队能不能拿个冠军，大家觉得蓝队能不能打败白队？好，开始。老四投进第一球，获得了第1分。老三又补了一球，获得了2分。蓝队也不错，接连投进2球，互相上下，你追我赶，比赛进行得很激烈。我突破防守，下一秒即刻跳跃，空中上半场结束了，休息一会，先喝点水。现在是白队领先1分，蓝队加油！下半场开始，蓝队跟白队正在激烈的抢球，老三抢下了球，一个转身进球，漂亮！蓝队也进球了，又进了1球。老四捡起了球，传给了老三，老三一个转身6步投篮进球，老四接着一个补篮进球，漂亮漂亮！老三跟老大正在激烈的抢球，老三使出了吃奶的力气抢下了球，一个转身8步进球，老二捡上球往回跑进球，漂亮！老四接着一个补篮进球，漂亮漂亮！现在双方竞争比较激烈啊，我解释不过来了，你们看吗？现在比赛已经进入白热化了，非常的激烈，你追我赶，互相上下，蓝队已经领先了。蓝队已经领先3分了，看来这场比赛蓝队要赢了，蓝队加油啊！比赛已经结束了，现在站在领奖台的正是我们的蓝队冠军，正在领奖，恭喜我们的蓝队冠军！刚才比赛太过于激烈了，球都被他们玩破了，有点废球啊！一场比赛就废了1个球，没得玩了。大家觉得这场比赛怎么样？还想不想看第3场？评论区告诉我。我们下期见了，拜拜。好看视频，轻松有收获。